最好的止咳方法不是白萝卜煮水，记好一个土办法，止咳还化痰，90%的人都不知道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生，别的病我不敢说，但不管你是咳了3年、5年还是10年，都希望你能把这条视频看完。我会把我的绝学公布出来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少花冤枉钱，少走冤枉路。看完觉得有用的朋友，可以点个小爱心支持一下，让更多人看到这条视频，跟着少遭罪，少踩坑。如果你的咳嗽反反复复就是好不了，喉咙又干又痒，白天咳，半夜咳，咳起来上气不接下气，那可以记好一个华山参滴丸，可以止咳、平喘、化痰。不管你是感冒、流感引起的咳嗽、咳痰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喘息性气管炎，都可以用它。大家都学会了吗？